小九，今天我们的荔枝终于发货了，很多朋友在后台私信问我啊，那个荔枝到底有没有发货，跟大家说一下，今天就全部发货了。因为我们那个荔枝的话摘下来要保存的比较好，保鲜的比较好，所以说我们是拉到这边来发货的，不是摘了就能发货的，如果摘了就发货的话不够保鲜啊，大家收到也不新鲜。这里有两个大鱼塘，看到没有，好大的鱼塘。我姑跟我叔已经拉荔枝先过来这边了，然后我后面一点，他们应该是在冷库里面，带大家去看一下啊，看一下你们今天的荔枝怎么样。我们昨天之前哦，包括今天所有的订单我们今天都发货了，因为我们的荔枝摘下来哦，早上我们去摘的，我六点钟去摘的，跟我姑跟我说，然后摘下来我们就运到我们有这个冷库这里来，因为我们有是做这个玉米厂的，它还没有开始运营，所以冷库是空的，借它的用一下。我叔跟我姑在里面打包，带你们去看一下，因为荔枝保鲜比较困难，必须全程都是冷，就是冷链的。走吧，感受一下冬天的感觉。那太好了吗？你看，外面转转。是不是四斤的荔枝三斤的枝干，我今天拆一下给你们看一下啊，顺便给你们看一下我们这个打包的是什么样子的啊。这个就是一箱啊，这个就是枝干啊，必须要保留这个枝干的，不保留枝干保鲜不了的。看啊，可能里面会有个别的散个的，因为它是从那个枝干里面掉下来的。其实枝干是很少的，大家看一下，所有的在这里啊。枝干的话就是这样子的，不会说太高或者是太短，这种的话你买回去送礼的话也很新鲜的，都是冷链运输的。你先休息啊，修顶楼，这个是我们放在里面的一个冰块，给大家保鲜的，大概就是这个样子哦。我第一次弄，可能没有什么经验。如果大家收到货有什么问题的话，后台私信我就可以了。我把这个打包回去给他。是状元红的，我刚刚装的拿出来的。状元红的话，它的颜色会比较亮一点，没有那么深的。这个箱子我是拿了一个大箱子装的，但是因为他们在打包，我就随手拿了一个大的箱子。这个就是一个一箱的量，就是这么多，里面有冰块啊什么的，大家可以看一下啊，全部都是冷链运输的。就算是发普通快递的，它也有冰在里面，这个冰可以保36个小时的，都可以放心的啊。如果顺丰的话会比较快一点。太冷了，刚刚冷的在里面手脚都发抖，我没有穿衣服，因为里面找了几个阿姨在打包，这个拿进去给他们打包了，太冷了。
好像摘的不够多，只摘了200多斤今天早上，然后等一下我们还要去摘，摘完了之后我们今天会全部发走给大家的，所有的单我都已经打出来了啊。先吃个粉，然后再回去摘。今天早上摘了，我一身汗，衣服都换了，还好我带了一套衣服，但是带的是裙子，不是裤子。这个粉好吃，这个粉好吃，我们这里的特色。豆腐粉，那个冷库我们借人家的，到时候可以给人家吧。对，人家如果要电费啊什么什么的，那电费还要还人家，是不是？嗯。虽然说那就是借用随便用，可能他还没有用，但是我们要用电去冰那个冰块啊什么的。那个冰那个冰袋，我们放那个东西进去也要。也要过电啊！对啊，那个要24小时才电，那个冷库那么大，耗电很大的。是啊。到时候你算一下给多少他们，到时候我再给他。啊？到时候我再给他。可以啊。你们有没有坐过那种巴车？以前我们这边现在还是这种巴车，以前小时候坐去上学的，就是刚刚那个很大声的那个巴车。你让我读书，1块钱。我们好像3块钱啊。我那时候是1块钱，吃多一点，等一下摘快，还要摘哟，你要不要摘点肉啊？不要。你要不要摘点肉？刚刚我们已经回到家了，早上的话摘了有300多斤，还不够，还差个400-500斤。可能今天的话有一部分单是发不出去，就只能说明天早上发了，因为那个果的话比较难摘。本来是想着几百斤我们几个人摘就行了，没想到摘也摘不了多少。这个太阳啊特别大，要么就是下雨，要么就是太阳大。现在才10:30，这个太阳就已经很晒很烈了。刚刚我姑给我拿了一个裤子，因为我那个裤子跟衣服我都换了脏了，然后他就给我拿了我一个表妹的裤子，等一下去果园换上。好多虫子，不，要不要我租开货车去呗，然后我们摘了让他直接就拉去那边放冷库，因为这个果不放冷库的话这么大太阳晒一下就软。可以啊，我戳在那里了。嗯，等一下让我去开货车去。那今天能摘多少？要不要叫两个人来帮我？现在都有3个，有2个他忙了种大物，再找多2个是不是？三个，那上午也没叫回去。上午他忙了种大物啊。我就等一下还有3个人帮摘是吧？嗯。他今天应该能摘的。现在上的树都是有点高，摘矮的都摘差七七八八了。嗯。高的是很难摘的。你应该找男的才能上树，我要找那些阿姨。那前天不是找了2个男的吗？看到叫你姑丈找2个男的过去。姑丈在哪里啊？休息呀、啊，他不是中下稻秧吗？那他不，他要下稻秧。嗯。那果不摘吗？下稻秧。他早上去下了，现在回来休息，等一下。哦，等一下。叫他去就行。嗯。那应该今天应该摘得完，是不是？差不多。我算一下，我们应该是800斤，我们早上摘了有200-300斤，还差500斤，那这么多人应该摘得完啊、哦。差不多。那今天估计就可以全部发出去啊、哦。那你叫那个货车只能送两个人，那让他们两个。哪个？他跟男的啊、哦。我武叔跟顾丈、嗯、开那个车，然后我们骑电动车过去啊、哦。嗯。那行，我换一下裤子就过去啊、哦。穿你表妹的，应该可以。我的你穿不了的。哦，是的，不跟大家说了，我们现在去摘那个荔枝，把剩下不够的荔枝摘完。我装点水一下。啊，今天应该能全部发出的，因为我姑刚刚没有说，她还有3个人要过去帮忙，然后我姑丈也过去帮忙，应该差不多的。我先忙去了，拜拜。